大家晚安，我是伊爸。今天呢，要来告诉大家哦，它北部地区的降雨什么时候会停缓呢？先来看到几点小叮咛，在明天来说的话，受到华南云雨区持续东移，再加上晚间会有一波低压锋面通过台湾的影响哦，中北部就要留意会有比较大的雨势发生了，南部地区也要留意会有零星短暂降雨的机会哦。先来看到卫星云图，在今天呢是吹着这个东北风加上华南云雨带影响的大气环境啊，所以呢，在我们彰化以北以及宜兰这个花莲一带呢，都有受到比较明显的降雨影响，而南部地区则是相对来说没有这么明显的影响，天气以阴天的天气形态为主的。那么预估这样吹着东北季风加上华南云雨区呢，不断的从广东、福建一带的地方东移，影响会持续到星期六左右的。到了星期天呢，就会转变成是高压回流，吹着偏南风的大环境。所以明天来说呢，会有一段小小的时间，在上半天东北季风减弱，转变成吹东风的大环境。不过呢，持续的受到华南云雨区的影响哦，所以呢，在我们中部以北还有这个宜兰花莲一带呢，都还是会有降雨的发生来影响，而且呢，再加上晚间会有一波这个锋面通过的影响之下，就要特别来提醒哦，迎风面局部的地区呢，这个北海岸、东北角一带都会有这个短时较大雨势的发生。预估到星期六之前，这个累积雨量都有机会可以达到大雨等级左右的，千万不要掉以轻心哦。那么呢，就连明天来说的话，中南部地区也都会有这个零星的短暂降雨发生的机会。星期六呢，随着华南云雨带北台之后啊，这个降雨就会趋缓下来了。尤其是下半天来说，这个降雨的强度、降雨的范围都会明显的限缩到只有这个迎风面地区会有比较明显的雨势发生。星期日开始呢，转变成吹南风的大气环境，整体来说，全台湾终于是要回转到这个恢复到比较稳定的天气形态、天气状况了。就只有在迎风面地区、东北角、宜兰一带，还有这个局部的花莲沿岸地区的迎风面呢，还是会有一些短暂零星降雨在持续的影响啊。而在气温方面呢，就可以看到了，在我们星期六以前呢，是持续的维持在低温21。高温24到25度的，再搭配上有降雨的关系，所以整体的感受湿湿凉凉的。星期日开始高温回复到28度左右，那么到了星期三呢，因为受到新一波的东北季风南下影响，再加上呢会伴随着比较凉冷的空气是一并的要来影响了，所以呢气温会有明显的下滑的感受哦。建议大家啊，在这个周末就可以开始把衣柜里面比较厚的衣服拿出来先准备了。中部地区也同样的，在星期六之前呢，气温是24到26度的高温呢，而星期日也是回升到30度左右，比较暖热的这个气温感受了。星期三也同样的要留意，会有比较明显气温上的差异感受了。那么呢，在南部地区则是比较不受到影响的，高温持续维持在29到30度左右，低温24度。东部地区也同样的这个低气温的变化比较没有这么大的，高温是25到27度左右，低温22度。所以整理一下哦，在今天和明天来说，天气状况会比较类似的，持续都是在中部以北以及宜兰花莲一带会有明显的降雨发生哦。那么就要提醒大家，尤其是在明天晚上有一波锋面要来通过影响的，那么呢，这个用路行车呢都要特别的来注意能见度，小心驾驶，小心安全了。那么呢，在南部地区虽然说天气状况呢相对来说比较稳定一些哦，不过呢，在空气品质方面就要特别留意，就污染物容易堆积累积起来哦，那么呢就会造成空气品质不良，有机会亮起橘色灯号，对敏感族群不健康的等级。敏感族群的观众朋友们就要特别针对这个呼吸道防护做好相对应的措施，以及呢避免从事剧烈的户外活动会比较好了。以上就是今天的播报，我们下次再见。